这不是 AI， 你们艾特我做的海浪，我做出来了！我甚至还在上面加了动物迁徙的壮观场景。我想象中海浪的味道应该是略带咸味的椰子味，海浪本身的颜色是不变的，是光线在改变它的颜色。我参考的颜色是晴空万里时蓝绿色果冻海的样子。吉利丁片也是我调色环节中的盐部分，略带黄色的吉利丁片加入到加热以后的椰子水中，扒拉扒拉，倒入模具冷藏4个小时。即使海面看起来波涛汹涌，但海底却是另一番景象，就好像宁静的小花园。场景的灵感来自于游戏《光遇雨林》中的水下世界。这个海草是叶子我用巧克力碎屑做的，刮的时候偷吃了不少，再用果冻液固定它们。失败了，我改用饭糖剪出海